我今天拍，我只，天哪！我差点讲邓丽君的《我只在乎你》，我只在意你的一切，我只在意你的一切。哎，不好意思，因为我的这次就是歌名都还比长的，然后专辑名也很长。今天是我只在，我只在意你的一切的 MV， 我这不是故意的。我只在乎你跟我只在意你的一切是不是太容易混淆 ？OK， 我只在意你的一切 MV 拍摄日。有看到我刚对面有一个人吗？真的有哎、欸，事实上是没有的啦，是我自己要演出两个人，然后跟自己对话，也是很少演那种疯的角色。有点累。这首歌对我来说最难的其实是去抓那个轻重缓急，因为其实从第二次主歌开始，节奏更加的重。更加的明确，那你前面既要干脆利落，可是你又要把你的情感表露无遗，然后后面副歌又转换到假音，甚至飙到海豚音去。其实去切分这些段落不同的声音表现，对我来说是比较难的。当然，海豚音是我第一次尝试啦，但是我觉得好像这次制作人选的也没有到一只完整的海豚，我觉得大概两岁。就喜欢那个撕裂感，他觉得这样更有那个哦，我太爱你，我太在意你了。然后我觉得哦 ，fine 也很好。我只在意你的一切，我只在意你的一切，我只在意你的一切。你是否也跟我一样？我只在意你的一切。这样好像两个人跳。我们来啊！你觉得这女生神志不清吗？会觉得这女生酒喝太多？OK， 好，谢谢啊。不用，收回来，放松。谢谢。嗯，我还想哭，每次都这样。哎、欸，奇怪，这次两边都一直爆哭哎。我个人比较怕喜剧，我个人觉得喜剧挑战比较大。但是刚刚我前面哭不出来啊，还好后面就是借由动作把情绪带出来，然后那个。歌曲音乐高，对，然后再加上今天很早起，没有睡饱，想哭，变成为什么就这么早起呢？再让我再尝试看看。啊啊，哭戏，我是哭戏担当。我觉得其实导演在这个 MV 里面，多多少少都在表达一种无以名状的思念，就是这个思念跟爱有一点，就是不知道要投向何处，因为这个人始终没有出现。那也就是这样子，或许有时候人就是这样，不在你身边的时候，你才会发现说，啊，我好爱他哦，我怎么会这么在意？可是这个人在你身边的时候，其实你可能就会理所当然，或是没有那么强烈的感觉。我只在意你的一切，我只在意你的一切。这首歌其实最重要的就是你不用怕忘词，你就把这句背起来就好了。你 KTV 你就可以唱半首以上。我只在意你的钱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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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是不是跟我一样？就是情歌，就是 Stay Love。我觉得这首歌就是一个我手上有一颗球，这颗球里面装满我100%的爱，唰，直球丢过去。我觉得这是一首这样子的歌。我只在意你的一切，你是否也跟我一样？